火锅店自制沙茶做出名气，不仅明星爱这口味，前总统蒋经国先生都曾要包场，但这沙茶却一度无人问津，老字号风雨飘摇。在美国工作的第三代放弃自己的事业，回家接手从头学起，稳住老店生意，还开发新口味，迎来年轻客群，擦亮阿公的品牌。天气转凉，热乎乎的火锅，满满的火锅料，沾上一抹酱汁，入味又暖和。这间沙茶火锅老店自制浓郁沙茶酱，传承50年的美味与功法。芝麻、虾皮、椰子粉、扁鱼、大蒜、红葱头、花生粉和中药香料粉。第三代老板吴正豪自豪地笑称，要完成阿公从广东汕头带来的好滋味，绝对少不了这八样。扁鱼的话，大概都是沿海居民比较容易取得的一个调味的食材。那因为鱼肉的话比较容易腐坏，所以把鱼肉去掉以后，剩下鱼骨，然后晒干了以后，为了保存久了以后，就把它榨干。八大食材搭配四大调味料，备齐原料就很费工，制作过程也十分繁琐。再先炒芝麻哈。眼看着吴正豪从个别下料、翻炒、油炸，接着沥油换锅，重复的动作来来回回，一刻也不能停，还得小心顾好火候，以免烧焦。为什么要分开？就是因为每一个的那个时间不一样。你这样做大量的动作，很辛苦，每一个都对啊，可是没办法。这样已经算很方便了，主要是让它去水，然后让它脆化，比较好搅碎。然后也是要把它的香味给带出来，太浅的话它的香味出不来，那如果太重的话它焦掉的话，那个味道苦味就跑出来，我要把它弄开，不然叠在一起的时候，它有的话它炸得不够干不够透。随着反复过油，浓郁香气渐渐弥漫整个厨房。别看吴正豪油炸时眼神专注投入，小时候对这味道他可是大为感冒。有时候因为在弄的时候，那量很大，那味道很重，大家都跑得远远的。所以就不帮忙。当然不帮忙啊。然后还有红葱头。炸好冷却后的食材与捣碎的大蒜和红葱头一起搅拌，不时还得靠人工帮忙。一旁监督的吴妈妈虽已退休多时，口中仍不时叮咛细节。他说昔日大量制作时用手搅拌才更是辛苦，很多东西还是要靠妈妈，那个时候以前一点一滴慢慢教，那时候才整个才知道说爸爸妈妈那时候创业有多辛苦，因为沿路一直问妈妈的时候，我才知道哦，原来就碰到那些困难都一模一样。食材搅碎后再次入锅油炸，先把大蒜跟红葱头那个味道炸出来，等到它稍微有点出味道以后，就要把其他刚才我们搅碎的那些已经炸过的食材一起过下去，主要是还是要把它脱水，脱水的话才比较容易保存。你现在闻到那个沙茶的香味了哈，那个香料味就很明显。我每次哈要接受访问，都还会想到以前我爸真的要走的时候，他就讲说这个做餐厅很辛苦了，还是不要做好了。完成的沙茶酱加点葱末和蒜丁，再撒点辣椒和白醋，加以搅拌，就是火锅必备的蘸料。那白醋的话，它会让它的那个油脂的香会产生反甜，所以它的效果会甜，而不是说会有酸味出来。不要煮太久，等于说外熟内生，然后稍微有点肉汁，它在口腔还有鼻腔的香料味啊，还有什么，它都会整会迸发出来，都会完全不一样。除了招牌沙茶酱，店里的火锅汤底一方面延续阿公和爸爸时期大骨汤头加干鱿鱼的清淡口感，喜欢尝试新事物的吴正豪也自制了沙酱，搭配牛奶和椰浆，打造截然不同口味的汤头，让浸泡在汤汁里的时蔬、鲜肉与各式火锅料尝来别有一番风味。以前的客人因为肉吃的比较多，所以那个汤汁纯粹就是肉汁的香味，所以它的味道是够的。可是因为现代人肉吃的比较少，
所以必须要靠其他人。这是马来的拉沙跟印尼沙爹，跟台湾的沙茶有异曲同工之妙，保留老口味，同时创造新火花，对传承老店颇有想法。吴正豪却曾是拒绝接棒的学霸。都冬天的时候在忙，然后就会请我们过来帮忙端盘子。那可是就是会讲说啊，我明天要考试，我明天要念书啊，所以就跑掉了啊。所以为什么这就是让自己书念的比较好的原因？回家接手火锅店之前，吴正豪求学与工作之路都颇为顺遂，曾在异地多年，设计宝石、盖房子，样样难不倒他。其实我台大地质系毕业以后，后来我在美国念矿业工程，然后后来我矿业念完以后，我在美国做宝石，因为我丈人在做营造，所以就叫我回来台湾做营造。那后来因为我丈人做营造，做了一段时间，然后我又拿了一些做营造应该有的 license。父亲奏事，家里经营的老店生意下滑，让吴正豪兴起回家接棒的念头。因为我爸爸很忽然的过世了，从开始回头装潢自己家里的老店的餐厅的时候，才开始想说，其实就像说你把餐厅装潢好了，也许硬体装潢好了，还是有很多软体需要改善，所以才会觉得说，那时候在装潢大概两三个月的过程中，才觉得说，还是回头过来把自己家里的事业整理好。而说起这传承三代的家族事业，吴正豪和吴妈妈都有着满满的回忆。就是在这里，以前我妈妈都在这边打工啦。嗯。哦，这个是我祖父跟舅公一起在这边开的。吴爷爷原本在厦门经营火锅店，来台做起沙茶快炒，生意兴隆，而后便在西门町成都路开了第一家火锅店。啊，人讲蒋经国要来吃吃哦，要二楼谈谈。我公说不要，我很多客人呐。当时火锅店不若现在兴盛，许多名人都曾是座上宾。吴爸爸、吴妈妈转而在峨眉街另起炉灶，自行创业。然而万事起头难，初期并未如想象中容易。我一阵三十几岁呢，正七十五岁啊呢。嗯。我开这间伊几岁呢？才学行路无偌久呢。看着墙上老照片，每个画面都是一段难忘回忆。吴妈妈笑言，自己手上的大小伤口也为一路走来的辛苦留下深刻的战绩。啊，咱若有时拢几啊个月来做一摆，啊，救一条皮带，咧过去。其实我妈痛好久，看了好心疼。对于儿子重返家业，吴妈妈既感到不舍，却更难掩引以为荣的赞许。我来讲你哦，爱心中哦，我较早咧贵县乡的时阵是安怎艰苦啦，我嘛甲讲。讲你家己爱想好才当开哦，真的是这样。阮头家想守旧，嗯，所以伊较新调啦，可以啦，我也觉得很满意啦，有人传承就好啊啦，哦。如今吴正豪独当一面，希望抓回老顾客的口味之余，更要抓住新客人爱尝鲜的心。哦，好久不见，今天几位？四位，来，猪肉哈，套餐可以吗？来，这你要的先切。从小吃到现在啊，我们从小就吃习惯它的口味了。我的方向就是说，老店那一个部分的话，就维持原来的，然后等于说往原来老的方向走，然后希望说老客人他们会，更有向心力，然后也的确老店的客群是越来越大，然后新的餐厅的部分是做一些新的尝试，然后让人家新的客群会能够说。会有一些不同层面的来接触这个老店的产品，让新客人反过来接触旧商品。加了椰子粉的沙茶酱是爸爸与爷爷的坚持，也是如今吴正豪留住客人的美味法宝。比较纯，然后吃的比较不会燥。提起初接手时，网友同业抨击，加上现实环境压力，曾经一度想要放弃。吴正豪仍不改一路走来多元尝试的乐观心态，可能有自信吧，
虽然说我自己挫折也蛮多的啦，然后受到的一些事情也很多，可是就反正我也觉得我不笨吧，那也许觉得自己有一点小聪明吧，然后就一直在努力，然后就是希望说走一个不一样的人生，走个不一样的人生。吴正豪不论是对自己还是对家传老店保有更多的想法与期待，也许我这个人本来就比较天真，然后想法就是还一直保持很有那种年轻的幻想。我觉得新的店虽然说在目前的表现上面不如老店，可是我觉得它还是有很多的可塑性，就不要再往后看，就一直往前走就对了。我觉得只要一直往前走，有错就改，守住传统，同时持续创新，仿佛就像混杂着各位食材的沙茶酱，兼容并蓄，反而能呈现独特而难以取代的香气。